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未来资本的播客电波未来，我是你们的老朋友 Wendy。那如果大家关注到1月份在美国举办的 CES 消费电子展，就会知道今年的 CES 呢一大亮点就是各种智能眼镜的爆发。那今天我们的节目呢也请到了未来资本投资的一家 AR 明星企业，然后我们的 XREAL 的创始人 CEO 徐驰博士来跟我们聊聊智能眼镜这个行业。首先欢迎徐驰。主持人好，各位听友好，我是 XREAL 的徐驰。好的。然后我们今天的这个节目的录制也在 XREAL 北京的新的办公室啊。然后我们也看到说这背后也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这个雕塑，然后整个的这个 XREAL 的这个环境都洋溢着我们的这个科技 AI 公司的这样的这个气息。那首先呢，我们想回到就是我们在 CES 展上看到的我们的一个现象，想跟这个池总做一个交流。像智能眼镜，我们这几年啊一直觉得是大家投资的电子消费最热门的这个赛道之一。然后不管是这个我们的 AR、VR， 还是去年涌现的这个 AI 的这个眼镜，似乎离普通的这个消费者的这个距离真的是越来越近了，但好像又还没有达到手机的那个程度，是吧？所以我们想回到一个原点的这个问题，跟池总这个讨论一下哈，我们的用户对智能眼镜的真实的需求到底是什么？所以我说就是消费者对眼镜的一个想法，一定是将来有一天它是全新的计算终端，是代替手机的。这件事我们已经在各式各样的科幻电影啊，对吧？这个对未来的憧憬中我们看到过了。但是同样的，我们也得就是往往是这样，就是那么近那么远，对吧？我们看似觉得它如此合理，为什么？因为屏幕离人越来越近，可能最终是在你眼前，这是最佳的这个一个载体了。而且我能做到的是真正的千人千面。可能对于同样的一个物理的世界，我们能在上面去层叠出不一样的信息出来。但是呢，我们想干这件事情，它对体积，它对你的这个功耗，对很多功能的这些挑战又是巨大的。因为这可能是前所未有的，人类把一个大的计算终端放在我们最在意的人脸上，对吧？这可能是比我们穿什么衣服更重要的这样的一个载体。所以这两样的这种挑战，其实让它变得没有那么容易。我也是进入这个行业之后才发现，哇，这个行业不光是我们，你看这个硅谷的有一说一，所有的科技巨头都在这个赛道里面投入巨大，今天都不是特别成功，说明这个赛道确实非常难。那么另外一点的话，我觉得随着这2年的 AI 的到来，尤其是多模态的 AI， 我们看到一个巨大的机会，就是真正的一个 AI 的眼镜，最杀手级的应用就是一个全天候的你的个人助手它能够改变原来我们人拿一个手机在里面不停的去切换任务，变成了一个不好意思，你的个人助手住在你的眼镜里，然后我能给到你一个像个人助理这样的，或者说一个你的资深老友的这样的很多的建议，或者是帮你直接完成很多任务这就是我们想到的真正的一个眼镜的其实应该有的应用就是但是今天可能我们还得去做减法这样的一个体验，我们还有很多的技术上的一些挑战。那我们退回来，那大家说我能不能把它做成一个拍照的眼镜啊？我能录像，能拍照是第一视角。我能不能把它做个音频的眼镜啊？我能不能比如说把一个 Plod 对吧，坐在眼镜里等等等等。我们开始尝试去做减法，但我相信随着技术不断往前走我们有几个大的技术节点我们攻克之后，我们想象那样一个全天候的 AI 助手，其实离我们已经不远了。对，这个池总刚才讲的这个应该是一个非常好的这样的一个远景。然后我们这个在技术各方面的话，我们还有一些这个场景上的这个突破要去做。那我想问问你就是现在 AR 眼镜的这个客户的画像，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这个情况？还是我们原先说那些数码达人、技术先锋，或者是一些有某些这个特殊需求的这个群体嘛？您觉得这个市场到底未来有多大？我们再退回来讲，对吧？那今天其实消费者是希望这样的一个完美的一个眼镜，但他今天并没有达成。那普通消费者对他其实就会有一个很高的期待，这里面就有一个差距了，和今天真实的产品能 deliver 的一个体验。所以我们需要的其实就是再往回收一收，做减法。那么不同的厂商会有不同的侧重，就像我刚才讲的，有些人可能会把它专注在一个拍照的录像的一个眼镜上，那有一些简单的提示，对吧？有一些简单的 AI 的功能，那也有像我们之前更多的把精力放在如何去把一个便携的这样的一个显示做到极致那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的话，其实我们说今天我们发现我们的用户仍然是那些愿意拿它当做一个便携大屏替代的这样的一些用户，就是您说的偏数码类的、偏游戏爱好者等等等等。
我们客观的认为啊，这个市场其实规模也是非常非常大的。哎，我们把它做好了，其实每年我们说平板都是1个多亿的一个销量。那么其实如果把一个好的便携的口袋的显示器做好，我们相信这也一定是个大几千万的一个体量。对你刚才讲的这个时候，我想起就是去年 CES 展的这个时候，有一档美国的这个按 Jimmy Fallon 的这个节目，然后这个他戴着这个眼镜，然后在这个应该是在手机上玩这个游戏，然后一抬头看到眼前有个100寸的这个屏幕，当时这个我感觉就是我在屏幕这头看到他的哇，真的是发自内心的。所以可以看到说 X6 其实已经把空间显示这件事情已经做得非常好，做到了这个极致了。但是呢，你会发现这是一个全新的品类。对，我们的自己的体会就是，当你去教育一个全新的品类的时候，是需要花时间的。今天我们仍然拍着胸脯讲，我们还远远没有触达所有的科技爱好者和游戏爱好者。举个例子，比如说今年 X-Ray 我们的声量达到了 X-Ray 成立以来最高。什么原因呢？一个是我们跟谷歌的合作的声量，但是其实我们发现更重要的一部分是我们和华硕 ROG 这个联名产品的合作。那这是一个 purely 在什么 for gaming 的这样的一个高端的品牌。那么可能以前这些人没听过 X-Ray， 但是他发现听过 ROG， 对，可能是 ROG 的这些受众用户发现，ROG 跟 X-Ray 合作做了一个全世界最牛的240赫兹的 AR 眼镜，于是乎带来了巨大的流量。这才让我们意识到，我们其实就是应该，对吧？要么我们自己慢慢的把这个市场给轰出来，要么就是我们和这些巨头我们一起去教育这个市场。所以我非常有信心，对吧？我们在接下来这几年，随着眼镜成为可能 AI 原生终端这些载体这件事慢慢变成共识，也随着我们，对吧？这个越来越多的人了解这样的体验，就像您说的 Jimmy Fallon 那一次也一样，但是他可能需要多次的持续的去教育大家，大家才相信，哇哦，原来有这么一个新的东西。我们今天回头看啊，我们说扫地机这2年发展的非常快，但其实扫地机是美国，对吧？欧洲的一些厂商花了20年时间去教育的。当大家教育好的时候，中国的厂商冲进来说，我们可能迭代的更快，我们有更多的 feature， 我们价格可能更优惠，我们快速把这市场给冲击了，对吧？但是可能今天在 AR 这个赛道，是我们要一起去 create 这样的一个全新的一个市场，然后这个其实是需要花时间的，而且最好的办法就是拉着巨头，拉着一些这个行业已有的一些好的合作伙伴一起下场。对，是你刚才提到的，这不管是这个安卓 XR 的这个首发的这个眼镜，然后再加上这个跟 ROG 的合作，包括是其实很多年这个2-3年之前吧，这个 X-Ray 跟蔚来其实也那个时候还叫 Unreal， 对的，的时候也这个在用车的这个场景也做过我们第一次的这个尝试。那你刚才其实也提到哈，说就从这个公司这几年，其实我知道说这个前不久X-Ray 刚刚过了自己的这个9周年的这个生日，就是昨天对，就是昨天那对于这个用户需求的这个理解，如果是这个拨回到你创业的这个9年之前，你觉得说从 Day One 一直是这样的吗？还是因为这2年的这个技术迭代发展的这个很快，然后加上说我们的这个人工智能 AI 也发展的很快，你对这个场景的这个理解从一开始9年前到现在，这个当中有没有一些这个转折点？一定是有的。我们说这个当你站在历史的现在看过去的时候，往往我们会喜欢把一些人评作天才。比如说我们说Steve Jobs， 我们说 Elon Musk， 对吧？然后我们说你看这个汪涛做这个大疆，哇，今天看起来都是天才，但实际上您会发现在硬件这儿，你拉开足够这个放大了去看的时候，其实大家没有一个产品定义是一蹴而就的，大家都是建立在无数次的迭代，无数次的思考，甚至犯了很多错误的基础之上才慢慢迭代成的。我们讲，其实在放眼苹果过去的历史，没有前期的一些失败，可能也成就不了后面那些伟大的产品。我觉得我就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当年我们的第1代产品，对吧？我当时印象很深，就是我可能刚从美国的那些大公司回来，我就觉得，美国那些大公司做的又贵又重，我其实完全可以做一个又轻又便宜，效果还好，甚至可能在局部一些特性上超出它的。对，那这听起来我们好有竞争力啊，对吧？我们就拉着团队赶紧去做，做完了，我们发现行业内的人喜欢的不得了，因为大家发现哇，这就是现在这个版本最好的答案。但是当你把这东西给到消费者手里的时候，消费者说不好意思，对吧？你确实是现在可能最好的了，但是我拿它干嘛？我还是没有用处。
这个没有解决场景的问题。我并没有解决场景的，我更像是做了一个技术的原型机。慢慢你会发现，我们还要是跟用户去交朋友，我们怎么跟用户去了解？然后呢，你会发现你会特别 enjoy 这个过程。为什么？因为大部分创业的企业或者说大的公司，它其实在做的更多的是把一个成熟的产品做小迭代。所以说这个其实不会让你去做开创性的思考。而我们今天再去做一个开创的品类，而你会发现开创的品类的这个经验和你相对来说去完善细化一个东西是不一样的，而这两种经验其实也不完全一样啊。所以我们回来之后我们会发现，原来有很多中国的号称优秀的产品经理叫体验型产品经理。我想的是，这个 button 我该怎么优化，我这几个位置怎么去摆放，对吧？在我们眼里，这可能只是最后那个95%以后的完善了。对，他做的可能是10到100甚至100加的事儿，不是0到1的事情。是的，是的，我们在做0到1的。那在这块的话，其实我们有一个更大的机会去定义这个方向，这方向可能偏差非常大啊。所以，当我们第一次像刚才说的，我们意识到用户觉得一个原型机没有用的时候，我们才开始听他们更深刻的声音。然后有些人告诉我这个屏幕太棒了，对吧？我们希望的是一个便携的，拿它玩游戏，拿它看片儿，对吧？拿它这个甚至去办公的这样的一个屏幕啊。到目前为止，我们仍然发现，对吧？今天这个所有的头衔里面，大家其实打游戏，大家看这些我们叫像看 YouTube 呀、看 Netflix 啊这类的场景，其实是最多的。那还有就是办公，我们如何把这几个场景深刻的给做好？举个例子，那么最新其实也是我们这个因为9周年嘛，我们给了一个最大的一个我们年度的项目的大奖，我们给到了我们一个新的功能叫 Real 3D。那这个功能是什么呢？在我们眼镜有我们 X1 的芯片上，所有的眼镜所有2D 的内容进来，我们能把它实时的转成3D。而且不需要任何的软件、任何插件、任何外部的计算设备，完全是在我们的芯片上面用我们一个小的 NPU 做成的。这件事情在我们设计芯片的时候，其实我们是没想到这个功能的，所以这是我们的一个意料之外的一个 feature。那这件事情怎么来呢？就是算法的一些团队就想，跟产品聊天，我们发现了一个好的方法，我们看看能不能把它做到上面。对，但做到上面的话，你会发现它其实这是往往需要一个独立显卡，对吧？用很大算力才能做到的。那我们怎么去做剪裁和优化？然后团队们再去想，我怎么去把我们眼镜上芯片的优势发挥出来？迭代，真的做到了。然后呢，这件事情我们把它不仅放到了我们新产品里面，我们以前有我们芯片的产品，我们作为一个升级也都给激活了。结果最近这段时间我们在社区里面，我们的口碑就炸了。Real 3D 非常火爆，非常非常火爆。然后呢，这个我就作为 CEO， 我还在那个 Reddit 里面我发了个帖子，我问大家说大家喜欢什么场景？那么大家就不同的 share 说，我拿它开赛车，我拿它看一些动画，对吧？我拿它干什么什么。然后还有一些人让我印象很深刻，说我们再去看一些我们原来老的照片，那个它立刻就 pop 出来了，那个感觉好像记忆又回到了我们这个现在一样。当然我们说今天的 Real 3D 原不是完美，这是这个领域的第一次尝试，对吧？但是它带来的这种惊喜感足以让我们想这条路走对了。是。所以说你看我们一步一步走过来，其实我们有一些我们技术的预判，但真正让你惊喜的其实又有可能其他地方跳出来一些东西，或者用户的1、2句话又能帮着我们进一步的去打磨。然后在这里面其实还有一个用户提了一个特别好的建议，我先保个密，对吧？我觉得搞不好，对吧？这样的一个建议又是我们今年的晚点的一个新的一个产品。这个还蛮有意思的，就这个是一个意外之喜。你刚才其实也提到说这个我们的这个智能眼镜，然后从我们现在的这个小众的这样的这个产品，然后更多的去走到这个大众的 iPhone 时刻，可能还有一定的这个距离。那这个过程当中肯定是要解决一些核心的这个问题的。我觉得就是刚才你提到的这个芯片是这个 X-Real 的其中的想到的一个解法之一。那我们核心还应该解决一些什么样的这个问题？非常好的问题啊！首先我们得做好给大家一个科普。我们认为可能10年，我们看远一点，我们看10年，很有可能10年之后的眼镜不是一个。就像今天我们的计算设备有台式机、有笔记本电脑，还有手机一样。它很有可能是共存的，它不是一个眼镜。当然因为我们今天大家提到眼镜，大家的理解就是一个这样的轻量化的我全天候佩戴的设备，对吧？但是很有可能我们期望的不同功能的眼镜，伴随着它功能大跟小，它是有不同的 form factor 的。我们喜欢把它内部我们叫做这其实是个2元化。
就是有一类眼镜最主打的就是我要全天候佩戴，这类全天候佩戴它不能可能不用功能特别全，它没办法功能特别全，它可能重量不能超过35克，是那这样的话就是你醒着你要去戴的，那它的功能是什么？就像我说的，它其实是一个你的 AI 全天候助手获得 input 的一个绝对的数据。今天我们跟 AI 交流，是我们给它这个输入 prompt，对吧？打了一堆文字，然后或者我给它一个链接等等的。未来我们跟 AI 交互的方式就是你眼前的这个世界，加上你跟他说几句命令，就跟我们跟人交互是一样的，对吧？说这个资料你看一下，对吧？然后这个我简单的几句语言的描述，它和你如果有共同的场景上下文的话，它就可以去做了。我相信可能一类眼镜，就我们说这个全天候的，它就是一个我们 AI 最好的这样的一个个人助理。然后另外一侧就是我们需要有高分辨率的，像现在你的电脑的屏幕视网膜级别的这种显示的，对我不仅仅要有个 input， 我还有能给用户一个及时的 output 的，但是色彩非常好的这种反馈。那这个今天我们打开手机，你会发现你刷短视频，你玩游戏，你看电影，你有很多这种其实重内容的场景，你是发现轻量化的眼镜是做不到的。对那你就需要用这个重度的。那我们认为它的也不会特别重，它很可能在10年之后是个50-60克的眼镜，而且是一体式的，对吧？它可能更像个墨镜，就有可能将来你的包里面，对吧？你时刻背着一个墨镜，然后呢，你可能戴着个近视眼镜，然后你如果说我只是跟我周围的环境和 AI 去做一些交互，我戴的是轻量化的，然后一旦我需要做起来，我可能想这个比如说玩个游戏，对吧？我可能想开个这个大的视频会议，我有一些大家的共创的一些活动要去做，对吧？或者我想看一下这个最新的一个体育比赛等等的，你可能就会戴上这个墨镜，它两者是切换的但是这两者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我们会面临什么样的挑战呢？我们说大概可能是4个首先大家要记得，未来20年无论所有的产品，我们都会看到一个全新的交互范式，就是 AI。就是我们过去是人在控制机器，你人用键盘，对吧？在给电脑输入命令然后呢，我们在手机的话，我们也是给一个个 APP 里面去输入，但很可能未来20年是人在和一个类人的智慧体在交流。你就把它当做一个人甚至将来我们说的逻辑是，哇，这助理好精明能干，他了解你所有的信息，你每个月愿意付给他多少钱？对吧？他能帮你的工作效率提升可能2-3倍，对吧？而且你睡觉的时候，你把任务交给他，可能第二天一早就做出来了。好，这样的人，你愿意付费多少钱？他的模式可能不再是个单一的硬件，他可能我们喜欢叫它 agentic hardware，对吧？那他就是帮你包办的这么一个人工智能牛马，对吧？那我们说，在这个做到之前，我需要 AI 的能力非常强。对。今天我觉得需要有原生多模态的能力，然后我几乎所有的东西可能先放到云端。第二件事的话，如果只有 AI， 它没有你的背景信息，它其实跟搜索引擎是没区别的。对，你需要的是能够在这个眼镜里面沉淀出来长期记忆，就是你的长期记忆，你开过的会，我们不是把所有的视频都录下来，对，我们是适当的对我们真正经历过的这个时间，我们进行一些压缩。比如说我们今天这个访谈，我不需要把整个这个过程录下来，但我的 AI 告诉我，Wendy 在哪几个事儿上非常非常认可，但是又有几个事儿觉得徐师在吹牛，对吧？哪个表情等等这些我可能都没有注意到的细节，他把它压缩起来整理出来。然后呢，如果你想象我戴着这个眼镜，我开了5年的会，我下次再见到温迪，我想，过去这几年我们都在哪儿见过，都聊了什么？你不一定记得，但是你的 Agentic AI 肯定记得。是的，其实我们人也一样，我有的时候会去先想一下，我们上次什么时候见的？你有点好像在你大脑里，你也在去寻找那段记忆。对，然后你去回忆，对吧？那我们相信将来这些事情不用你想了，AI 都帮你做到。对如果有了多模态的 AI，有了这样的长期记忆，我相信，这个一个杀手级的，对吧？这个通用的 AI 人工智能，这事儿是非常非常强。从你的这个角度，你觉得这种多模态的这个交互距离落地，它大概还有多远？非常好的长期记忆，我觉得要和 AI 的多模态分开。多模态呢，我觉得今天如果以 Gemini， 就是以谷歌的这 Gemini 为标杆的话，我觉得已经做到80%了。我举个例子，就是前一段时间Gemini 3.0刚出来的时候，其实美国是有个视频 go viral 的，就是一个人拿着手机说，就是在 Gemini 里说，现在我要换机油，
你来教我怎么把这辆汽车换了机油。然后他把这个打开，然后 Gemini 告诉他，我这是什么型号的车，对吧？我拆分出来我应该怎么做，一步一步一步的。他拿着手机就真的把机油都换了。那大家就感觉哇，这个我以后还干嘛去这个不用学了，对，可能都是1分钟就是的，唯一最后你会觉得我拿着这个手机去做这件事情其实很别扭。如果他是在那更方便了，是这样的。我们还记得《黑客帝国》对吧？当时他们那个在 Matrix 里面说，我现在这个要学会开这个直升机，把型号一输立刻就会了。我们觉得以后可能就是这样因为你的助理就在这儿手把手的在帮着你呢。所以我觉得这是为什么让你兴奋的点，你会觉得这些事儿不再是什么我们还有一个鸿沟，而是我们只距离我们想象的那未来有一些工程化的挑战。一旦它是工程化的挑战，我觉得它是用时间能够去快速的去拉近的所以说我们我刚才说到2点了，一个是多模态，一个是长期记忆。首先这2个我们觉得2-3年之内都会 ready。然后再就是回到硬件本身，我们需要有非常好的芯片。这个芯片是可能我们说我们需要全天候佩戴，对吧？如果说那个轻量化的那个我们需要全天候佩戴，然后那个稍微重一点的我们也需要是个便携的，能够有很长待机时间的，它都需要芯片的功耗跟现在来比上一个量级。那么怎么上呢？对吧？我们说这个好在我们认为在架构上还有很大的优化空间。现在有非常多存算一体的芯片，其实是能让这个我们捕捉外部信息的这个功耗能有大大的折扣。所以呢，当这件事做成之后，我们相信芯片的架构其实有很多，我知道有很多玩家已经在这个赛道在做投入了。是的。再就是显示，那显示无论是光波导还是我们这种高清的显示，我们都认为还能继续做什么？更薄呀，更轻、更便宜，而且可能说更没有一些 artifact。我觉得今天的光波导可能还有一些我们认为设计上的挑战或者工艺上的挑战要去解决的，但这些事情都是我说的一些工程上的一些挑战。那么其实都是有机会在2-3年之内，我们能看到有巨大的 milestone。所以如果你问我那个 iPhone 时刻，什么时候？我觉得这个赛道眼镜的 iPhone 时刻，就在2-3年之内。2-3年之内就会实现。对我一直在讲这件事情，我特别希望的是27年，因为如果是27年的话，那正好是07年到27年，是20年的一个轮回。然后开创了一个全新的，我们说眼镜作为一个下一代计算终端核心的这样的一个新的20年。这听上去就非常让人兴奋。是的，对。是的。其实你说我们创业9年，对吧？我们觉得这个行业起起伏伏，但是真的我会觉得25年是一年让我们觉得进步非常大的一年。不光是我们自己可能业务上的一些增长，我们仍然觉得我自己有一种感觉就叫我看到光了。我们说这9年其实不是每一次我们都感觉到像今天这么兴奋的，这是我们真的第一次，我们觉得我们看到光了。就是现在我们能看到未来那个样子，我们是信的。就像我们说这个当年 AVP 刚出来的时候，苹果的那个大设备，对吧？它其实也是某个细分角度上的版本最好的答案，但是呢我们会觉得好像还差点什么意思，好像哪里不对。虽然已经很好了，特别像我们最早做的那第一代的眼镜似的，就是在那个时代是最好的了，但是消费者真的会买吗？我觉得最后事实证明其实消费者也不会买账。但是我们现在觉得在做的这个 we're onto something， 而且呢更让你兴奋的是我们可能是这个领域最早切进来的，不是中国最早切进来的，我们在全球范围内我们是最早切进来的然后我们看到这些东西，所以我们才更笃定。对，刚才池总在讲的时候，我也在您的眼睛里看到了光。对，不管是你刚才讲的，就是说这个有一天就是我们的这个2副眼镜可能会变成我现在包里的手机和我的电脑。这可能就是未来的。当然它也可能变成你手机里的墨镜，你手机里的这个对吧？剃到你的墨镜，剃到你的手机，然后可能剃到你的手表，对吧？再包括你的平板，然后你的这个其他的电子产品对，像就是这个我们说这个手机作为这个手表作为智能硬件一直没有办法解决的，其实就是这个屏幕大小的这个问题，但这个是在眼镜上我感觉是完全就不存在的。因为手表它其实能解决的是全天候佩戴的问题，但是它的反馈不是 always 及时的，因为它其实本质上和你手机的这个反应的时间是差不多的。
我还想问一个就是技术上的这个问题哈，就是说这个你刚才是提到的是说我们前阵子其实发了 ROG 的这个新品，但是我也注意到，就是我们今年其实也发布了一个这个One Pro， 这个也是直接搭载了这个自研的这个芯片的。然后这个在手机算力现在已经非常强大的今天，为什么这个 Xreal 还是坚持要做一个独立的这个终端呢？就包括是说这个去年发布的这个 Beam Pro 是让手机和 AR 这个分离的这个一大步。特别好的问题，我们是被用户骂过来的我给你讲一下，我们出了第一代的时候，其实没有自己的芯片。然后呢，我们当时做了一个非常好的软件，我们说，这软件上可以去把一部分算力放在手机上然后你会发现，用户不这么想，用户会觉得我买了你的眼镜，我应该连所有的设备，我都体验是一样的。但是不好意思，我为什么连 iPhone 和连安卓的不一样？我为什么连笔记本又不一样？我为什么连游戏机又不一样？因为你的这个软件，对吧？你想利用你的端侧的算力的这件事情，你不可能在任何的操作系统、任何的这些平台上都能把体验做一致。对，比如说游戏机，你就没有办法去做个软件，它不支持第三方的平台。但是用户觉得你的眼镜，你为什么让我在不同的东西上功能不一样？这其实是用户。包括今天我们看到这个行业其他的越来越多的用户进来，大家会有发现，会问越来越多这样的问题。对，因为早期的这些技术极客他可能愿意玩，他觉得你这个让我下载个软件，我觉得很方便，对吧？但当你发现不同的设备体验不一样，你的这个交互逻辑可能都不一样的时候，大家很快就会有一种 huge turn off 的感觉，对吧？那我们才想到了，原来最好的方式其实是把一部分的计算和一部分操作系统跑在上面，这才有了我们做芯片的这样的一个想法。那我记得那个时候第一次见斌哥，对吧？斌哥戴了这个眼镜就觉得，这事儿不错，然后直接第二句话就是这事儿你得做芯片呀。我说斌哥说太对了，我们融这轮钱就是想去做芯片的，所以你看，就是我觉得有的时候，大家想的是一样的，对。然后对我们来讲，在用今天的视角来看，我们又会觉得，在开始做芯片之后，我们发现。因为原来有很多想法是做眼镜要做头盔要做一体的，因为我们开始是第一个尝试做分体的，其实我们把非常多对延迟敏感的、对带宽敏感的算力放在上面，明白这样的一个剪裁，我们是认为无比合理的。结果我们现在做完这件事之后 ，Google 也觉得对。对吧？现在可能 Meta 苹果，对吧？我们不知道，搞不好短期内也能看到类似的产品会问世。所以我们其实真的是又重新的创造了一个新的 category， 对吧？然后我们是立的了这个 category，把它做到了大众的主流。芯片我们这个考虑最多的可能就是这个发热和续航嘛。对，然后这个在一个这个体积那么小、跟人的这个距离又那么近的这个硬件上。这个你们是怎么解决的？首先就是这件事儿一定用最先进的制程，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说眼镜很可能是对芯片剪裁和工艺要求最苛刻的。就是第一，你得最好用挑战先进的工艺；第二件事就是你一定要剪裁的好。手机上我们其实有一个错觉，我们觉得在一定程度上我们是可以把性能越做越强越好，但眼镜不是，反而是要把它剪裁的越精准越好。而这件事儿就体验了一个芯片的产品经理一个能力了，对吧？那很巧的就是我们其实是这个芯片的用户，对吧？因为我们要做终端的产品，那我们其实就更能精准的知道什么东西该有，什么东西不该有，什么东西该硬件加速，什么东西可能应该放在端侧。那我们就觉得至少我们第一代的芯片，我们给自己打个80分吧。作为可能这个领域的第一款，我觉得它非常好的完成了任务。但当然也给了我们后面非常大的提升空间。一旦这扇门打开，我们又看到光了，对吧？我觉得芯片也是一条对的路。是的。那我们就坚定的继续往下走。所以我们这个后面还会有新一代的自研的芯片，我们一定会有 X2， 我们一定会继续往这个方向去走。而且我们说今天我们的芯片可能是完全是做那个墨镜的，对吧？那个高清的那个显示的那个方案，那么也不排除将来可能面向 AI 的眼镜，我们也有一些我们自己的思考。对，所以不管是这个0到1的这个创新，还是对一些好的这个方向的这个坚持 ，Xreal 都一直还是有自己的把握的这个适度的。因为如果今天我也特希望前面有个人，我们可以有个小抄，我们可以抄一抄，但可惜没有，对吧？所以我们就很多时候我发现，那些盲目迷信一些大厂，在这个赛道大家都没答案的时候，
保不齐谁对呢那在这件事情上，我就慢慢的发现，哎，其实这10年 X-Ray 其实形成了一些对这个领域的一些更好的直觉。我在这儿我想讲，就正好前几天在硅谷有一个我的浙大的一个学妹，然后呢她在 Tesla 做人形机器人，他们就去评价伊朗他就说伊朗呢在很多时候在大家都没答案的时候，大家其实特别相信他的直觉然后他的直觉来自于什么呢？来自他这几十年的创业，且始终都在做什么颠覆式的产品创新的这个领域上，他积累出来的经验。就像我说的，如果你只是一直在做供应链整合，你可能做100年，你也没有这方面的经验，你的这方面的直觉和品味仍然是不好的。但就因为他可能包括 Jobs， 对吧？在一些新的领域的创新，当你积累的时间足够长的时候，你会慢慢形成一种你的审美，你的判断，你的这种预判和直觉。我觉得今天可能在 AR 这个领域，在 XR 这个领域 X-Ray，我们在过去这段时间，我们也形成了一些我们的直觉甚至在很长一段时间，我觉得 X-Ray 的一些打法在这个赛道下是反共识的。因为我们其实更深刻的去思考，我们到底什么东西该有所为，什么东西该不做刚才就是这个，其实我们也聊到一些关于这个3D 的那部分，然后这个空间显示和空间计算是我一直听你在提的这2个非常这个高频的这个词那空间计算现在是这个越来越火了，然后这个你也讲到说我们跟Google 的这个合作可能是这个我们在空间计算上跟这个巨头一起迈的一大步。那我前阵子我也在这个 YouTube 上看了一个视频说这个李飞飞前阵子也在讲 AI 的下一站是空间智能。对。那你有没有考虑过这个 AI 模型在3D 的内容生成或者说空间环境的这个理解上，到底能给智能眼镜带来什么样的这个飞跃？我们的 Real 3D 是不是就是其中的一部分了？还不够。对，我们说这个，首先今天这个领域确实随着大模型的越来越强，我们更实时的用更低成本去生成一些原生的 AI 素材。我们发现这件事情其实是变得越来越容易的。那在这件事情上，我个人认为我们做的 Real 3D 更多的是那个看电影的那个视角，我把它做成3D 化。但是这个呢，可能真的是360度无死角的把这个3D 的素材生成出来，甚至有可能将来你说，哎，我想玩个游戏，是我和一个霸总在这儿这个深度互动，然后这游戏直接生成了。对吧？它可能实时生成的，就是我场景可以限定的吧？我可以限定在这个 X-Ray 的这我个环境下。就是想今天在未来的公司里来一场，对吧？这个霸总的这种恋爱的感受，这游戏立刻出来对吧？比短剧还爽，对吧？那我觉得这事儿还挺上头的。但确实这些事情我们在看到最前沿的一些东西，这些事儿在离我们越来越近。就像我们说，我们今天手机的一些技术的革新，让我们把拍照的门槛大大降低了。原来我需要有卡片机，我甚至专门去买单反，对吧？那现在我们说手机拍出来的比很多相机拍的要好了，我们就把很大一部分这个原来传统单一相机的市场给取消掉了。我们也相信，随着 AI 的能力的增强，内容的生成的门槛会进一步的降低。我觉得我们可能会大家觉得越来越容易。那这个不好的点可能就是我们越来越容易沉溺在这样的一个所谓的元宇宙还是这样虚拟的一个世界里。对。听上去还是挺幸福的，有 AI 的牛马帮我干活，然后我可以沉浸在这么说也是哈。对，是，对。我自己觉得这个 X-Ray 肯定是一家就生来就非常全球化的这个公司。对然后包括是我们在各地有这个自己的这个办公室，然后并且我们在海外市场的这个销售其实是非常非常亮眼的。这个我之前就听你讲过一些的这个数据，比如说我们在日本的这个市占会非常非常的高。那个在您看来像欧美日韩这些地方的这个用户和中国用户在对待这个 AI 眼镜的这个态度上、使用习惯上，以及对 AI 的这个功能的接受程度上，是不是有一些的这个差异呢？这些差异会不会影响你们的这个产品定义？肯定有，对，肯定有。这个问题特别好。首先我会觉得就是比如说我们拿日本来举例子，我觉得日本是一个大家游戏文化是非常深入的，而且他们有比如说像新干线，所以你会发现我们现在这样的眼镜，无论在游戏的场景下还是在通勤的场景下，它的这个使用强度是非常大的
而且呢，相对来说，一些发达国家其实大家对价格的接受度，大家更愿意去用高价去尝试一些新的东西。而对中国来讲，我们说中国是个庞大的市场，对吧？我们说它这个市场规模非常大，但其实大家同样有可能会对价格是敏感的，所以呢，在这些场景下，我们发现，有可能我们需要有不同的价格带和不同的这个产品的 feature 来去 target 不同梯队的用户。这件事儿其实也是 X Zero 我们现在试图去改善的，因为你看我们可能有 ROG， 我们跟谷歌的这种合作的可能是偏高端的，我们也是在考量在某些节点我们会推出一些更加入门的，因为 at the end of the day 我们希望的是所有人大家都能尝试这种全新的一个体验，让大家发现原来可能未来20年我们会越来越用全新的数字化的显示去替代这种物理化的显示。而这件事儿一定是不可逆的，就是我们再看看现在的这个传统的物理屏幕，将来一定会慢慢的被数字化的屏幕替代。是，听上去就很兴奋是的。你自己觉得说这个中国用户的这个对新的产品的这个接受的这个程度上，是不是？首先是这样，中国我觉得用户其实是一波对科技非常感兴趣的。对。非常有兴趣的人，但是呢，同样我会觉得今天在中国的宣传和营销，夸大的东西太多，那很容易的就是变成大家在拼营销的口水战。然后呢，中国确实是个竞争非常非常激烈的，且特别内卷的市场。对就好比你这东西可能出来了，大家觉得非常好，也有用户接受，那我们立刻想办法去欧一个，我们能不能去山寨一个？那哪怕质量不好，我也可以和你贴着打。我去说，我和你差不多，甚至我可能还要吹的比你再高一些。对，这样的话，其实很容易让消费者不是把事情讲得越来越清楚，而是把事情讲得越来越混。其实这个我觉得是中国市场我们需要去一起努力去发声、去改善的。我们这次 CES 印象特深刻，我们跟一个记者，这个美国一个大媒体的记者，去聊天，我就说，这个你怎么看今年的 CES 啊？他也说，哇，这个我发现机器人和眼镜到处都是，特别特别多，对吧？我说那你这个最大的感悟是什么？他说这里面有90%是 knock off，那只有那10%可能是有一些创新性的。我说那你觉得创新性的多吗？他说这是硬件，它本来就不该每年都有那么多的创新。对，但是确实会觉得，在这个行业还没到那个快速起速的那个阶段的时候，其实这么多的 knock off， 本质上到底是在助力这个行业，还是其实在拖累这个行业，对吧？它也可能带来的是过度的对消费者的一个消耗和消费所以我们其实有的时候我们挺踏实的，我们尽量不吹牛，我们尽量只是把我们这个说的 feature， 我们能做到的东西我们说出来，而不是给用户一个更这个超越预期的这样的一个想法，然后拿到之后觉得他不会觉得这个产品不好，他会觉得这个行业都不好。对这是我们特别怕的。是所以就非常顺利的带到了我最后的这个问题。如果是让你展望一下未来3到5年的这个整体的市场的这个竞争格局，特别是不单是国内的我们一些创业公司像苹果、Google、Meta 都在加码说这个整体的这个空间显示、空间计算、AR 和 AI 的这样的这个眼镜的战场的这个情况下，那作为创业公司最大的护城河是什么？未来3、5年的竞争格局会是什么样？我们特别希望的是借着跟 Google 的合作，能让 X-Ray 今天在跟苹果、Meta、三星的这个竞争里面，我们大概率不是第4名，我们努力也不是第3名。那我们觉得我们就有机会成为一个真的，我觉得这会是一个非常好的故事。我们是一个草根创业，对吧？而且从中国走出来，最后有一天在世界的舞台上，我们能有一定的影响力的。我觉得今天我们具备这样的技术能力，我们具备这样的团队，对吧？我们具备这样的所有的基础然后包括品牌的声量也是 OK 的，尤其结合谷歌，我们可能再给我们点运气，我们真的有机会能把这件事做成然后我们同样会觉得，如果在海外我们有了这样全球市占率前几的这样的一个口碑，我们再回到国内来，我们相信我们会面对的是像小米华为对吧？甚至包括可能这个不知道字节对吧？等等的，我们这样的一个竞争，那我们其实就有信心。如果我们只是在国内这个市场的话，我会觉得，打赢这些巨头们可能会非常难。但如果那个时候 X-Ray 已经是在海外的一个巨头了，对吧？有点像 Tesla， 对吧？当我进国内的时候，对吧？我告诉大家，不好意思，我们是眼镜这个领域的 Tesla， 而且我们是一家中国企业。
那我相信，我觉得，我们是跟对吧，华为和小米的汽车在那个赛道下，对吧？我们包括跟蔚来，我们是有的打的，对吧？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想法。我始终想强调，我觉得 AI 是一个大航海时代。真的开拓了一个全新的可能。然后这件事太让人 exciting 了啊！当然这里面也有些隐忧，对吧？我们这个前一段时间我们在聊天，我们说，当人类发明出来这个原子弹的时候，当第一颗原子弹引爆的时候，好多人是觉得，哎呦，我这个得控制它，因为这个武器太可怕了这个科技的力量太可怕了，我们得想办法 contain 住，否则它可能会带来混乱。但是可能 AGI 到来的那一刻，当你这个按钮摁下去的时候，There's no turning back. Yes. Turning back. 对，那当这个如果 AGI 来了，然后他觉得哇，人类这个种族，哎呀，这个太一般了，怎么办？对吧？我们可能就把人类玩死了这是我觉得非常有可能的。而且我会觉得，如果我们想象一下 Sam Altman 或者其他几个 AI 的这个巨头的 leader， 他现在按钮就在他面前，对，而且对他们来说，我有可能我按下去 AGI 是坏的，你觉得他们会不会按？他们一定会按的。为什么呢？在他眼中，我个人认为就是哪怕这件事儿我们人类被 wipe out 了，我仍然是他们的父亲，我创造了他们。那这个 legacy 对我来说可能太重要了这就是我们会发现，遗憾的是，可能最终也是世界的命运掌握在少数人的手里的和他个人的 ego 这儿而我对这些人的这些 ego 我是没有信心的甚至如果说当这个 button 在我手上，对吧？我也不能保证，我就一定说，哎呦，我在我没有100%确定的情况下，对吧？我要不要按这我也不知道。但是我确实觉得可能那个 AGI 的时刻离我们并不远了然后最近听了很多的这个说法，我也觉得很可能我们今天的存量数据已经到头了，是我们需要非常多的增量的数据。那眼镜很有可能是质量最好的增量数据。它就有点像 pre-trained data 一样，它能给到你非常好的一些拆分那很有可能眼镜的数据是我们说今天的 AI 通向 AGI 的一个必经之路，甚至有可能眼镜的这个数据是具身智能我们真正的把它这个 AI 收敛下来的同样的一个必经之路。所以这是为什么我觉得眼镜很有可能不光光它是作为消费终端，它有它的一个价值和意义，同样它可能也是这个我们作为数据的一个搜集，能帮着我们其他的行业，无论是大模型还是具身智能，能带来一些颠覆性的变化。人类历史的演变从来不是线性的，从来都是这种阶梯式的，对吧？我觉得我们进入到了一个高速发展的一个赛道，我们做对了，有可能，对吧？我们无论是这个生物制药，对吧？我们的这个医疗水平会有突破，人可能就寿命就突破到了150了，我们还可以给这个祖国这个健康奋斗100年呢，对吧？这个这有可能想想就兴奋还有100年的班要上然后呢，还有可能就是我们这些科技能够进一步的去延伸每一个个体的能力的边界，然后我觉得这些都是让我们特别开心的事儿。也许真的是你诞生在过去这100年的任何一个时代，可能都没有今天这么让你觉得有所期待。我觉得这是特别好的。是，所以非常感谢池总带来的精彩的分享像我们的这个眼镜这个赛道虽然这个巨头环伺，但是 X-Real 在我们现在全球市场的这个表现我觉得证明了从这个移动计算向空间计算，我们在迁徙的这个时代，我们的中国的创新力量依然拥有独特的话语权和定义权。所以再次感谢徐池。感谢主持人，也感谢各位听友，也欢迎大家可以这个在各个渠道上去关注一下我们的产品。那包括说我们现在已经发售的，对吧？这个 One Pro， 对吧？和 ES 再包括我们可能接下来要发售的，无论是跟谷歌的合作，还是跟 ROG 的这个合作，还有可能今年还会有一些新的产品。这我们觉得中国公司，我们的好处就是我们迭代的可快了，对吧？但是呢，相信我就是在这个快速的这个技术发展的赛道下，我们觉得每一代的产品，它可能是不同的品类，都能给到大家眼前一亮的一些全新的用户体验。好的，那最后感谢各位听友收听我们的电波未来，我们会持续邀请不同领域的投资人、创业者以及行业专家来跟大家分享对未来的洞见。也欢迎各位听友在 New Radio、小宇宙、B 站、喜马拉雅、苹果播客等平台订阅我们的节目，在电波中听见未来。下期节目我们不见不散。